看一下你想要的是哪儿啊？咱们接下来给你画几个方向，各位，第一个看这儿，从整个肩胛面这条线为主的，比如说你脱掉你的衣服以后，肩胛面这部分嘎薄，啥也没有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部分在直背情况下，腋下两端嘎薄，啥也没有啊。第二个，第三个，即骨盆往上下背段部分，嘎薄，啥也没有。第三个，所以来赞点一点。我先把第一个角度位置讲完，然后各位赞，希望能点到3万。咱们今天就从3万起啊。那先讲第一部分啊，第一部分不是斜什么方肌，斜方肌。第一部分在哪儿？各位，在这条对线上呀。这条对线上，就是你能看到那些职业的背部选手里面，把衣服一脱，后背上那个鬼脸、那眼珠子和鼻梁那部分，那这部分，那也就是我们所谓的中上背的厚度训练。那基本操作要求：握杠啊，取你自己握距取肩宽的1.2到1.5倍，臂展较长的啊，就往1.2走啊，近1.5；臂展较短的1.2左右够了。那然后自然俯身位，基本咱们要俯到你的躯干，各位啊，如果你的下背稳定性够强的话，露背的就过分了，兄弟啊，这个违规啊。下背够强的话，你就直接把身体压到和地面平行就好了，收住下颌，眼睛就往地上看，不用往前。你的前面不会出现你想要那种什么黑丝啊、高跟，没有，就往地上。动作啊，就往地上看啊，盯住，重心压稳，直背位，腿会稍微蹬一点，保证你的后脑勺、后背、骨盆在同一个平面。握住杠铃以后，看手，看手，你那个手不要往前翻，握住以后勾住杠铃，让你的手背和前臂，手背和前臂在一个平面，往后压一点杠啊，压稳以后，重心放到整个脚掌偏前的位置，就把这个杆大开肘位垂直往上，拉到你的整个胸部中段偏下。从你们这个方向看，现在你们陶老师这个手臂位置和躯干是有夹角的，打开，不用夹啊。握的位置看到了吧？在肘位低于肩，夹角近75度的基础上，这个杆要往这儿靠，要靠住啊，然后俯身端，重心压稳，注意这个杆是后上起，定稳，但是要垂直落。那肩胛骨在动作里全程保持对抗稳定，拉到顶端，充分停顿，自己查，1、2、3，然后慢放。OK，明白了吧，各位，明白没？明白了，坑呢。明白就打个明白啊，明白就打个明白，有问题咱们打问题啊。关于刚才这个动作，第一位的侧重搞第一部分这个横线结构的第一位杠铃划船，各位搞定了没？明白了就坑呢。明白了啊 ，OK。然后普通女生居家拿个杆儿，你玩什么呀？上片。然后斜方肌酸，注意各位，这个动作里你的本体感受应该是什么样的啊？2个肩胛骨中间酸，正常，对的哈，两边酸，对的，后束有点酸，对的，但是这儿酸就不对了，那就不对了，说明你走的不是直线了，啊，你再往上翘，看到了吗？你再往上翘，那女孩子越翘，那脖子越粗，到最后，烦啊！所以一定是横线位，各位不再往上走啊，不再往上走。
好 ，OK 吗？有没有和苏苏一样啊？各位在做这种俯身位的杠铃划船里腰酸的，如果有，咱们就打个有或者打个酸，然后告诉你怎么搞。来，还是有的哈。带你这种就属于毛病啊。各位记住，这个酸仅限于训练中的酸，它不能是病理性的啊。比如说你现在已经有什么腰椎段的各种病变啊，深层的劳损，这种是不可以的啊，另算啊，另算。那如果你真的很酸，怎么办？哎，你要干嘛？拿什么？电子担当。啊，电的不用。需要什么？我需要一个高点的腹肌板，没有。没有。咱们就怎么办？听啊，很简单，你就在健身房里面找那个高一点的腹肌板，那个可调的腹肌板，然后你就整个人趴在那个腹肌板上面，手端着杠，哎就可以了。海豹。哎，减轻了你躯干段的受力，相当于做一个基础的海豹划船。对。非常好用。那个动作，如果你玩溜了，各位，它不仅能练到我们的中上段，还会非常好的提升你肩胛带的稳定功能。比如说你卧推挺不住胸的，下拉沉不下来的，那这些都可以。OK， 来吧，我们继续下一个环节。那咱们接下来就说第二部分了哟。第二个区域在背部的结构里面，各位来往这儿走啊，好，摆动那。第二个区域啊，基本上就是大部分男生来讲，在背部的训练里，形态调整中非常重要的部分。各位，就在这儿，啊，你那个背看着宽不宽，有多宽，哎，这个叫翅膀的方向就非常重要了。男孩子，你的库库拉啊，夸夸引体，但是你发现你那个背就只是横向变薄，好像看着有这个外沿儿。但这个外沿呢又短又没有力感，显得又不厚，哎，这一点这一大坨就要搞它了。这一大坨里有一个非常非常经典的训练，那属于划船类的，那能上强度的啊，能上强度的。什么叫能上强度？你能哭上片的，只要你能稳得住就可以。那这个动作抱拉啊，抱拉啊。基本咱们现在在健身房里面都能做到的一个基础训练模式的动作，女孩子也可以做啊。对于女孩子来讲，上半身又宽又薄，衣架那种身材那就非常完美了啊。所以女生没关系，带上助力带，涂点小眉粉，上片，你训老许的，我不坑你们啊。然后顶住以后啊。来，我可以做吗？靠谱。顶住以后啊，前端把各位记住，前端把的套杠位置，脚内开8字儿，脚内开8字儿。老规矩，这个8不是脚开的8，是髋，拿你的髋带脚，小幅度完成30度啊，30到45度一个外旋，脚位能卡住地的情况下，大拇脚趾能抠得住。啊，抠稳的情况下，注意习惯性的全蹲握杠，抓稳杠铃。各位抓稳杠铃以后，自然直立，不要站太猛啊，别太快，保命要紧哦，要疼啊。脚位蹬住，髋膝维持下肢的支撑。这种抱拉训练不要找拿躯干撑负重的习惯。拿腿撑，拿腿撑，重心往前走，压住，定稳，背侧稳定，找大腿支撑的感觉。各位是大腿支撑的感觉。如果一定要先定个杠铃下落的点的话，你可以参照你自己膝关节的位置。当然这个位置各位也只是参照，绝对不能卡死啊。什么叫卡死？因为有些人股脚长的话，那可能太深了就。膝位稳定，重心压住。找到大腿前侧支撑重量的感觉，小腿和地面的关系尽量取垂直，
压住把眼睛往前下看，躯干段较长的受累你要抬头。那压稳重心，抓住杠铃，手肘各位朝向身体的斜后，不用刻意往里收，绷住，蹬稳，将把位向后上拉到杠铃贴近你上腹端的位置，压稳以后，大臂不用使劲往里夹，找抱的感觉。什么叫抱？抱过来，搂过来的，哎，不用去手臂往里夹进来，自然往上搂，哎，就走你往回靠。然后一定要注意看这儿，啊，看这儿，这个小屁股啊，看这儿，不要撅啊，没有这个，啊，不能往后甩，别撅，你一撅，下背掰过来了，就没了。OK 吗？那一定要注意，那不是靠手薅过来的，不是靠手薅过来的，是靠你的手臂盘抱过来的感觉，往回抱。想象两个手臂中间有个水盆，这个水盆从平圆变成立圆，能从平变成立，抱回来，不要往回拉，不是这个，那顶往后顶，顶到你的背两侧收住。得头 ，OK 吗？行程特别短，是我手臂腿太短了吗？怎么增加行程？这个就没。是的。如果实在不行，兄弟啊，如果你重量没有太大的话，你可以尝试上绳把，套个绳把，也不是不可以，啊，也不是不可以啊。哎。好，这个应该大家没有问题，然后问一下大家要不要去听一下下背。那咱们还能接着往下讲吗？就关于咱们下背部的训练这部分。下背部，各位这两边细长的、不厚的、不往出顶的，有没有？好，朱老师来给大家讲下我们的下背的训练，就是靠近圣诞树那个地方。OK， 所以下背部的训练这一部分内容，其实对于各位来讲，它相对于刚才咱们说过的啊，相对于上端和这两侧来讲，会稍微操作难那么一点点，啊，难那么一点点，但也不是特别难，啊，也不是特别难，你可以适当的去改变一下你的训练习惯啊。然后就下背的训练来讲，各位需要你们注意的第一个，那就是你得保证你握杠的手能握得实，能握得实。也就是说，各位，你得先习惯性的调整一下你前臂的灵活度，因为在握杠里面，如果各位出现了半空掌的情况，那可能在接下来咱们讲过的反握位的划船训练里，你可能要吃点亏儿，什么叫半空掌？由于你的前臂活动相对比较紧张，一握杠以后，看到了没？你会明显感觉到你的手只能前面握得住。后端这是松的，每次都是前面往死了抠杠，后面抠不进来，后面抠不进来。这种情况，各位你的力是不顺的，要跑偏，滑着滑着就都跑到上斜方去了。明明轨迹是对的，但是力点不对，连接位置不对，能明白吧，兄弟？所以要么调前臂的灵活度，要么调不了就半握 ，OK 吧？关于握杠的时候，不要握空，要握实。好，来，明白 ？OK， 那继续。那这就可以开始继续了啊。首先第一个，那握杠，抓握稳定以后，注意掌心朝前，掌心朝前，让你自己的掌心、肘窝、肩前在一条线。压住以后，抓稳杠铃，注意那个第二指节这一次不要朝下喽。再朝下要脱杠喽，所以可以尝试让你的全面，这次是让你的全面朝下，不是指节了，是全面全面朝下以后，压住杠，然后自然屈髋俯身，俯到我们的躯干如果你的可以的话，就是腰有劲儿猛可以的话你就往下趴一点，趴到平行。
也别太低啊。然后不可以的话，那没办法了，保命要紧，你就再往上提一点。那基础位置尽量可以把杆下到过膝，过膝位稳定以后，注意保持肘窝朝前的情况下，你要建立的感受是，不是把杆往上拉，也就是你不要找这个，别动了啊！你看拉到顶端以后。你能明显看到这个肘高于你的肩，没戏，下背阔进不来，全在哪儿？各位，全在这儿，啊，全在你的上斜方，啊，全在上斜方，啊，来，背顶住，顶稳。所以这个力怎么建立？各位看这儿，抓住杠，掰稳它，全心肘窝全朝前，沿着大腿，想象2根绳。焊在你这个肘上了，这2个绳不是往上拉，是往后，再往后拉你的手臂，沿着这个轨迹去往后顶，顶到顶端去收紧你的背阔，啊，注意大臂往上靠，使劲靠，要多使劲有多使劲那种，啊，这个形成，明白了吗？各位。这个动作轨迹明白了没？明白就打明白，没明白就讲问题。那接着来，明白的话没关系，哎，直上直下也可以，弧线也可以。虽然都是中下背阔，但这2个动作不一样啊。来，往下走，再往下走啊。刚才这个后弧线轨迹建立完了以后，各位再往大了玩一点。你不是在往里收吗？这个大臂想收进来，且肩胛骨往下想沉得稳，能挤得住完整背阔的话，各位，你可以尝试再吸气挺个胸，把胸可以再往上顶一点，哎，这会儿你会感觉到你的整个下背就会收得更死了啊，更紧了啊，各位。OK 吗？这个形成，哎，可以了。找不到感觉下背呢，找不到感觉，来，跟我走一遍你就有了。来，咱都不用拿杆的，你就空手。你如果方便的话，各位你空手就好了。现在你就摆出刚才这个全反的姿势，反的姿势，反住。那反住了以后，现在掌心朝上，胸顶住，那稍微往前压一点，不用爬太多。现在直臂把手臂往下压，压到哪儿？压到你的手低于你的下胸线，你得先能感觉到你背阔肌的挤压的感受，然后接下来肘往后下沉，贴着身体往后挤，然后开始挺胸，然后现在有没有感觉？有感觉吗？自己试一试，各位，上下拉，他们我会说，因为之前我也说上下拉，可以上下拉吗？可以。这个各位啊，你们不要那么打开格局啊！你那个背这么老大，说白了，从背部形态训来讲，只要过肩胛骨下角以外，以后这都叫中下背，能理解吧？这个都叫中下背，啊。陶老师前面跟你们说的上下拉是哪儿？是这段，能理解吧？是这段。刚才咱们这个是在这段往下延长这一段。说白了，那来老大，中间还得后背给他们啊。你在玩咱们刚才讲那个弧线之前，你得先确认的是你的底端背阔肌的部分有没有。你比如像你们陶老师这种就很好摸，一摸一大块。一摸一大块，对吧？这一大块建立起来以后，你才能考虑说我下面这一部分要不要连起来。这一部分想连的前提是这儿得有，这儿得有怎么办？就先是上下拉，上下拉走这一片，然后再加底下那个从这儿往下延长，去建立底端的这个结构。所以直播间的各位兄弟可要记住啊，训练动作不是你学一个我就一直猛练一个就好，不是有层次关系的。先建立一部分，再抠另一部分。那我可以，就是我知道要怎么回答他们这个问题，他们可以更清楚了。
就像刚刚小伙伴有讲到，因为刚刚老曲有讲到，这个划船是贴着大腿面去划，对吧？对。那如果说我们去用龙门架让贴着大腿面去划，可以吗？也可以。是不是会比杠铃相对来说会更 OK 一点？对，也可以，你龙门架也没问题的，各位。那龙门架想看吗？杠铃玩不明白的，龙门架想搞一把不？想搞就整个龙门架，就在评论区打个龙门架，咱们就接着来，各位。然后把赞咱们接着点一点吧。那现在人也不少了，咱们的赞下一波拉高一点吧。咱们往8万走，好不好，各位兄弟？往8万走，然后咱们今天接着往下来。那你就要啥活有啥活，你就来吧。因为之前我跟他们讲的话，如果要去走斜线的话，用龙门架就 OK。OK。那不用拆，我们就用这个把手。就它可以这么做呗。那，然后各位龙门架，那其实还是那句话，你那个背呀，它没你们想的那么难，它就是这个方向定位定稳了就好了。现在就把那个杠铃换成这个绳索，绳索你就用双头绳也行，铁质杠也可以。双头绳活动更好一点，空间更大一点，压力更小一点啊。俯身位给出来还是一样的，各位，让你的身体俯身位接近和地面呈45度或接近平行都可以啊。把绳索位往远端延长，注意不要完全伸出去，完全伸出去，你的肩胛位不稳定的话，你定不住这个绳索位置，一晃就偏了。那所以保持背侧稳定，双手抓住绳把，哎，抓稳以后。俯身位给出来，注意看，还是手肘和抓握点的关系。取肩宽位置上以后，先走背阔肌的延长，看陶氏肌肤这个褶，各位啊，看这个褶，这个褶，沿着这个褶的方向 ，OK 吗？把大臂往后提，一边提一边往里收，夹住，然后保持胸位稳定，然后吸气再往前走，那再启动 ，OK 吗？一个道理，这部分，那背阔，也就是说，各位兄弟，看这个背阔啊，你用杠铃也行，龙门架也行，绳索也行，哑铃也行，只要看这些绿色的线了没？哎呦，啊，只要能让你那个绳和这些线的延长方向重叠在一块儿，你用杠铃也可以，哑铃也可以，绳子也可以。你甭想说我到底是这么拉，还是这么拉，你怎么拉，它就这个方向它只要能压得进来，它都是一样的。比如说咱们换个思路，现在你就把手举起来，就在这儿，举住，掌心还是朝上啊，还是朝上，各位，举住以后，先是沉着肩胛往下沉，大臂往下压住，然后再贴着你往后拉，把胸一挺。你感受一下你的背阔肌这一部分有没有感觉？是不是还是嘎嘎有？嘎嘎。所以背部训练啊，它就是动作，它这个底层就在这儿。所以其实如果说刚刚这个位置就是下背这个位置，如果要去练的话，用杠铃去走斜线的话，还不如你觉得是用龙门架会更好，还是用杠铃会更好？龙门架的行程压的会深一点，就是对那些肩关节不太好的话，你可以走得更稳一点。但是杠铃的话呢，你可以给重量给的更猛一点，就看你要哪一个。下背力量够有、够大、够猛，但是强度想上一上，用杠铃；下背已经形态有了，但是感觉抠的不深，哎，用绳索。好 ，OK 吧？所以刚刚我们给大家去讲到了3种方式的杠铃划船，哎，给大家总结一下。那这3种各位就分别对标着我们的中上背，在这条线横线端啊。第2种那中下背，不是中上背偏外的部分。那第3种底端。那这3个划船从动作总和上来看的话，其实最简单的思路，那就是调整俯身角度和抓握方式。那各位记住平行位，那平行位，大开把，平行位大开把，那顶住压平行，垂直走，这个角度各位走的就是你的中上背啊。换个方向，反过来，往里一顶，掌根朝前压住，
俯身背顶住，重心压稳，后上弧线加挺胸，这个就是你的中下背。那再来，俯身开把变杠头，重心压大腿，把位近膝端，那抱杠向上走的，就是你的上背外。OK 吗？